灯火里的中国。为什么放这首歌？因为太好听了。哇，好高啊！我们要听 live。好牛啊！冬天的秘密，歌声来了。人家是如果我说我真的爱你。哎呦，你听过这个歌啊？没听过，那你怎么会唱？现学的？你好厉害呀！轩轩真聪明。